我回来了，兄弟们。咱就是说有没有女粉？如此别墅，废之可惜。起床了，兄弟们。昨天晚上下了一夜的大暴雨，咱这个小黄车给它降温了，一点都不热，太好了。今天在哪里露营的？今天这个露营的地方你们肯定猜不到。Open the door， 看荷花，咱门口就是自来水，不缺水，兄弟们，就是水多。大宅门，咱昨天就在这里露营的。江苏省东海县这个马铃山七彩乐园，那边是马铃山国家地质公园，这前面都是山东界了，有水有电有厕所，兄弟们。这大爷一大早就给我叫醒了。这大爷是附近村庄的，过来给他这个小三轮充电的。这风景真不赖，妥妥的四合院。水也打满了，吃了一个烤排，喝了一碗八宝粥。咱现在感觉肠胃略有不适，得去抽工，咱得去抽工了。不说了，抓紧过去。内存满满的，咱给它水箱补满。这桶不好，这桶上面就这小桶，那收钱，不知道这水干不干净，这水不知道干不干净。您看给我管上，先管，不必管，弄完我这桶我就替他到处玩，到处流浪。过了个坡，这个路有点颠的。兄弟们到家了，看见没？公共厕所。过了个坡，前面还有过山车呢，兄弟们，看没那过山车？前面收费的售票处，收费的咱也没钱玩，算了，咱先去清理内存吧。兄弟们，我又回来了。兄弟们，马上出江苏了，看到没有？山东界，咱马上就要到山东了。我操，怎么下雨了？完了，兄弟们，看来咱今天又走不了。江苏人民欢迎您。完了，今天又下雨了，咱又走不了了。这边有水，有厕所，这边有个公益亭，充电充气，打山泉水就自来水，歇脚避雨。咱要不把车停到这里边？停到这个棚子里边，完了又下雨了，走不了了，兄弟们，看没？那边有个风力发电，我靠，老大了。我上小明，我上回来了。你这可以干啥了？这地方免费的。这是你是干啥？我配抖音。我现在也是家中会，我也不爱吃哈。穷游的，到处旅游。那你还上那里去还？那里边有什么好逛？我那个地方，那里边免费的吧？免费，咱跟你一块去，咱也去逛。兄弟们遇到2个美女，咱一块去景区逛一逛，咱跟着他们去景区逛一逛。这里边氧气绝对足，兄弟们，全是树，这树上面都有名片，都有身份证，都挂的蓝牌子。咱也不熟，咱就跟着2个美女走。咱今天就不走了，下雨了，也没办法去山东了。我那回自己要没赶上的来，这里边得很大了吧？这里边得很大了。那很大，可远了。我勒个活，这里边地方可大。我上里哪有地方？我那不全是。你俩领桶是不是贼什么的？是的人，俺那是地皮子。地皮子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俺这都咱上哪里住呢？人口多大了吗？松子、松树籽、松果。我看你吃的看手术，这不是手头吗？兄弟们，搁这里边露营绝对了，天然氧吧，这里边氧气太足了，每吸一口氧气都跟家里不一样。也没下雨，下的毛毛雨，咱伞就不打了。这个树挂的名字是国家工艺保护林。品种黑松05021，还是他的身份证号，高分头镇人民政府制的名片，每棵树都有他的身份证。我勒个活，我掉队了，这2个美女走得太快了，追不上。就这个东西，兄弟们，这能炒菜吃。地皮就是地上面长的皮，就这样。你看这实在不够好吃了，就是地上面长的皮。你看看比我这更贪呢。
呀，手机手机，就这样，这边边弄开了，有点像木耳。对，你说你别走掉灶哈，还说嘛？咱跟那两个采摘地皮的分开了，分手了，走了半个小时才走出来。这个地质公园里边还有一套豪华大别墅，不知道里边有没有人，进去看看。这边有个指示牌吧，看一下写的啥东西。我勒个活，啥也没写，咱进去看看。我靠，这落地窗搞的，这个房子绝对可以。这里边氧气天然氧吧，每吸一口空气都感觉清清凉凉的。这边锁门了，我看一下里边是啥，感觉像办公室。进去逛逛，参观一下。这个别墅要是给我住，那绝对了，这辈子都知足了，兄弟们，能住上这样的别墅，这辈子都知足了。这前面还有自来水，都锁门了，兄弟们，门都锁。这有个大门，真好。没水，这水龙头没水，这雨水也好，这雨水也能洗。这雨水我感觉想喝一口，又不敢喝。我感觉这雨水绝对清澈清澈见底，兄弟们，这个走廊还是玻璃的，玻璃底下放了剪纸花，对面好像有个牛棚，咱过去看看。兄弟们，我刚才进来的时候感觉这个纳闷，玻璃门上都挂着封条，原来是这个土地使用手续未办全，鉴于马铃山麦坡地正断裂带科普基地建设项目未办理土地使用手续，根据这个字念盐还是念潭城县综合行政执法局做出的相关行政处罚，按照上级违章建筑分类处置的相关政策要求，对马铃山麦坡地震断裂带科普基地建设项目执行没收，依法关闭，按照公告要求立即停止一切活动，全部清空关闭到位，如有违法将按规定依法予以拆除。我说刚来进来的时候，这上面怎么都挂着封条，原来是违建，手续没办全。如此别墅废之可惜，汝让无助，待废待新。兄弟们，这配置全部都是崭新的大金多联机室外中央空调。这个小院，等我哪天有了1亿粉丝，咱把兄弟们都请到院子里来，好不好？这上面是个啥？3顾茅庐。诸葛亮，亮在家吗？亮，我是贝。这里边像啥？像厨房吗？还是像啥？看着一片森林，一眼望不到边。这里边的空气不得了，这天然氧气吸着太舒服，尤其是吸烟的兄弟们。你要到这里边过一天，我跟你说，你那肺都洗刷的干干净净。我回来了，兄弟们，咱有没有女粉？刚刚在那个森林公园里边摘了4朵花，红色的、黄色的、粉色的。兄弟们，有没有想要的？有想要的，评论区告诉我一声。噔噔噔噔，兄弟们，刚刚逛完那个森林公园，兄弟们，我回来了。刚刚逛那个森林公园，摘了几朵鲜花，有没有女粉？咱送给咱的女粉。这个好香，这个黄色的、红色的、黄色的，还有这个粉色的啊，就这个黄色的老香了，这黄色的老香了，兄弟们，送给咱的女粉，给咱点小赞，评论区留个言，咱给他亲自给他送过去。